好，来看到呢，这个是关于快筛之乱量，陈时中都腹背受敌了。好，这根据是大数据的分析哦，这红色的曲线呢是它现在的负面声量的走势，而绿色的曲线是这个正面的声量。我们就看到是在这个5月2号这天爆发了快筛的厂商的争议的事件，导致它的负面声量飙到了是23%。 正面是下滑到5%，这个差距呢将近20%，是最大的时候。但是现在呢，却看不到绿营的积极在帮他护航或者是帮他说话。我们就看到比较一下，在过去像是在去年的时候呢，我们重返单日加零绿营呢帮他吹捧的这个文章多达了是29则，或者是后来发生这个饭局的争议也多达21则帮他护航。但是今年呢，疫情爆发之后是有少一点是18则。 而现在这个确诊破万例快筛之乱却只剩下了11则帮他说话，就连总统呢都有点生气，是说希望增加这个快筛的通路跟铺货量。那我们再看到是陈建仁，他即便在半年前就说这个预言到要跟病毒来共存，但是他当时却忘了提到说要准备好快筛的这个剂量。所以呢，总而言之，是我们政府呢在整个防疫过程当中忘记没有做到这医疗的兵推，没有做好很多的准备。 以及快速的从这个要清零变成共存，这过程中准备不好，所以问题就摆出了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